哎哎哎呀，回来了！ 会喝酒吗？不会。不会啊！我教你们呢。你教个屁！你喝酒还是我教呢？你教。你就 <laughs> 哎，见笑了。那个，我不,不拉酒，我拉拉手就。哎 你刚才说什么？一颗流星要穿过漫长时间与空间，才会有一瞬间的璀璨。就像表白，有讲究的妆容和浪漫，有最佳的时间与手稿。但是，错过一场表白，不等于错过彼此的心意。还好你来了，还好。 我鼓起了勇气。走走走，快走！回头再跟他们算账。有没有事有没有受伤？给我看看。对不起、啊，我来晚了。婉婉，你没事吧？ 管好你自己女朋友。他干嘛一直牵着我的手，又不说话？他刚刚说我也，难道是也喜欢我？可现在怎么不说了？你在想什么？在想你怎么这么蠢？ 卢婉婉，娃娃你怎么这么傻？别人打我挨一下是没事，你怎么用自己的手去挡呢？你手将来是我手术刀的，这事儿能开玩笑吗？啊，你再说这个事儿，我当时没多想。卢婉婉，你是傻子吗？不要总想着先保护别人，行不行？哪有这么多万一？不许再顶嘴。 诺，昨晚，以后再有这种事情发生，不许再上去冒险，为谁都不可以。 把手伸出来。我要不要问他，他也什么了？ 可他是不是还在生我气啊？但如果不问，我得猜到什么时候啊？你刚刚说你喜欢我？啊啊，你你怎么想？ 他为了保护我，把自己都弄伤了。我总不能就在一个小便利店随随便便地跟他表白，连一束花都没有，太没有仪式感了。